君城早秋，唐·颜武。昨夜秋风入汉关，朔云边月满西山。更催飞将追焦鲁，莫遣沙场匹马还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昨夜萧瑟的秋风吹入关塞，极目远望，只见寒云低压，月色清冷，满照西山，一再催促手下勇猛的将士追击敌人，不要让敌人一兵一马从战场上逃回。